感谢各位画的点赞直播间。喜欢国画的话友，咱们这个可以分享一下直播间哈。大家对于这个毛笔还有疑问吗？如果没有的话，大家都已经手中你要是都有的话呢，我就给大家全下掉了。如果大家手中全都有的话，我就下掉了哈，画友们。好，添个小叶起，你像我们这一个也可以去加一下哈。轻轻横向一点。这块的颜色哈，我们给它用的时候，中间哈重一点，稍微切下来，让它自然去进行晕哈，画面。一般我们在蘸的时候，肯定是每次去重新蘸的时候，颜色是最重的，所以你还得人加上一点。后方的这个地方不要去过渡那么多，主要是过渡前边的哈，前面比较大，从里往外铺过来。好，这里不用动它了，太轻了，画友们。这个我就画的比较雅一些哈。稍微往上边卷一点，你看一下啊，上面的，把这小鸟的脚咱加一下。小鸟的脚的话呢，咱就是给它呢以赭石赭石、朱标、赭石哈、朱标来去走。从这里哈，你看它基本上是侧面去蘸的时候，我们只能看到一指，对不对？从肚子的中后方往前探头，肚子中后方往前探。然后先找出来腿，然后往前方侧面压，后面的看不太全，就半个就行。侧面收一下，前方的话呢，轻轻往中间包裹。好，这是腿的一个特点。来往上面看，赭石加出标，或者你只用赭石也可以。从上面哈，我们就依次哈把这个盒杆上的小刺去写下来。这里用的时候就直接去选择一个绿色，浅淡的小杆一般就是给它藤黄花青色。然后比较重的话，你就可以给它主要以花青就行。你看小刺是吧？有疏有密，前后之间哈相组合，不要太平哈。带的什么？前三句五，传三句五。荷花的花头用到颜色比较多，然后藤黄不藤黄了哈，蜀红、牡丹红，然后还有这一个朱标的颜色，还有太白。蜀红、牡丹红和太白哈。
这个好看吗，朋友们？然后我们再在这个里面哈，我们去加一组水草，咱勾线哈，去勾。好看极了，喜欢的话也可以呢去进行哈这个画一画哈，然后如果说手中这个没有工具材料的，我们下节课呢提前准备一下。哎，从这里边哈，朋友们，带上一些这个小叶子的这个梗。这边加一个芦苇的感觉，往上面勾一下，看有点疏密，小叶往上画一样。尽量哈，就是给它找的时候，不要完全的平行，里边可以能带点交错。下面加台阶哪好看？大家是比较喜欢那种对比度比较强的是吧？好，我们上边小梗哈，来上一点番子的小边儿，包卷进去，再往上边来看哈。有一些疏密关系在里面。然后从这一块呢穿到了我们外边哈，就不去动它了，就不加。给这里边的叶子就染一个颜色。这一块我们就藤黄花青颜色哈，我们调的时候重一点儿。你看正面的话呢，都是蓝绿的颜色，浓一些，就花青、太青蓝多一些。第二遍的颜色和第一遍的颜色是一样的，主要是花青、太青蓝，还有藤黄，就使用的方法可能不一样，当然你看的时候呈现效果不一样。喜欢的话也可以呢，在直播间里面多点停留哈。你可能来回出去哈，可能听不到呀，包括跟不住。大家这个可以呢，就左下方，你先去进行哈这个预约上课程，这样每次来直播间的时候你能够找到直播间。还有就是大家就是没有进到学习圈的话有哈，可以先进一下学习圈，先进一下学习圈，这样每次开课的时候你能够收到提醒。课前课后的案例都是免费的分享给大家的，大家可以呢上课之前去领取一下课程资料。然后呢，先去准备一下工具材料。课后的话呢，你如果没有跟上，想跟着再画一画的话呢，还可以再去画一下。
哦，清风话，你是第一遍的颜色也没有听到吗？不停的窜，都喜欢是吗？不建议大家这样子哈。如果你喜欢其中一个的话，或者你两个都喜欢的话，你可以呢先稳住一个，先稳住一个军学，要不然你这个肯定是这个地方听一点，那个地方听一点，然后你两个都没有听懂啊，然后也不要迷糊。无论是你听哪个直播间，对吧？你稳住一个，即便你听的不是我的直播间，我也是建议大家你先听一个。第一遍的颜色也是藤黄加花青哈，花友也是藤黄加花青，然后呢还有加了一点三绿。第二遍的话就是没有加三绿，它是两个颜色去往里面找的。我以为你一直在直播间呢。刚刚来到直播间的话友哈，你如果说有前面没看到的哈，你可以公屏上给我说一下，对吧？你说老师我刚来，然后我没有听到。我刚刷到直播间都可以哈。你要在后面哈，我们去找一些水草。这里你选用大壶就可以哈。如果说你要没大壶的话，你就选择粗锋大概在3厘米多一些的毛笔，选择尖毫哈，不要选择纯阳毫，也不要选择纯狼毫。就是还是要有一定的蓄水哈，也要有一定的这个韧性的毛笔去印画。在我们这边找的时候，这个叶子哈舒展度才会比较好。其实我最早的时候用大壶还真不是用来画荷叶，我才想起来哈，我终于想起来了，应该是终于想清楚了。我在最早的时候用大壶的时候是用来画这个兰花，画兰花兰叶。大家有没有去画过兰花的？画兰的话有没有感觉兰不大好画？小写意哈，画面你称之为监工代写也行，小写意也好，监工代写也好，都可以。它没有什么太大明确上的一个区别，画面。它没有什么明确分界线，就是什么是小写意，什么是这个大写意啊，或什么是监工代写的，它只能说相比较而言。欢迎刚刚来到直播间的各位画友哈，感谢大家点赞和关注。好，这上方的这个后面哈，这些水草，这幅作品的话呢，就比较雅一些，就属于那种偏于传统一些，古香古色的感觉。明天肯定不会画了，画友们。明天没有直播，然后明天就下一场直播的话呢，我们也不会画和这个同样一幅的作品。所以呢，大家你没有点上关注的，一定要是左上方，大家一定左上方哈，先点一下关注没有来及点关注的话，一定要左上方先点上关注。左下方的话呢，我们是有一个白色小预约条，大家看到没有？先点击一下左下方白色的这个预约条，你点开它，右侧有一个一键全部预约，创作头像下边点一下一键全部预约哈，伙伴们，你去预约一下课程，避免我们每次开课的时候你找不到直播间。然后如果说老师我想领取课稿资料，包括说我想去跟着画一画的话哟，左上方头像点进去之后有个主页，有个2排小红花。
小红花的下面一点点有一个蓝色的小字儿，你点进去之后给叶老师发消息即可，你直接发送成安就行，让他拉你进我的学习圈去进行领取课稿资料。这块理清了吗，朋友们啊？这块如果理清了没问题你可以公屏扣个1。然后我们再继续把我们这个后方的页脉再去进行勾一下，看一下怎么去找。然后还有我们前面这个地方还要落一个莲蓬，对吧？然后下边的话呢，还有一些这个扶贫，我们去找一下。日常公开课程的话呢是没有回放的啊。如果大家喜欢的话呢，一定要先点好关注，点好预约，避免错过直播间，好不好？然后还有什么其他的一些问题大家可以公屏去快打着。如果说有需要的工具材料的话呢，大家呢也尽可能在公屏上你就去进行说，因为很多话呢可能说学习的时间不是特别长，工具材料上的话呢不大会挑选。有时候并不是说贵的东西就是一定是好的，那有时候的话呢也是大家选的时候呢不容易就选到就是自己适合的。所以说大家这个工具材料不会挑选的，也可以公屏给我讲。今天的话呢，我是比较推荐大家可以选择和我这个同款用的这个卷轴，因为这个的话呢是新品上架第1天，所以呢是有一个优惠福利活动，就是我们给大家额外的赠送一个，然后呢又赶上我们618的一个优惠活动，所以感觉又减免10块钱，所以说这一个的话呢福利活动特别大。然后包括没有了解到的话友在公屏上可以跟我讲，然后如果说有的话呢，我再给大家去加如果没有的话呢，我就不先去加了。就是如果大家喜欢，就一定不要错过，因为后面的话呢，我们就很难再能够有这么大的福利活动。而且这个是属于精装表的一个这个卷轴，就大家你去进行用来，无论是画这个荷花牡丹，还是说去画这种大气的山水的话都可以。这个卷轴的话呢，我一定要给大家讲好它是生宣纸，朋友们。我用的这一款的话呢是生宣，是生宣手工生宣的。所以大家你再去用的时候就是比较推荐大家你用来去画小写意、大写意，然后花鸟作品。如果画传统山水的话呢，不建议所以大家一定要根据实际情况去选。这里边的话呢，先勾一下页脉，把这一块给大家稍微找下来。大家这个不用着急于截图。然后你可以呢在学习圈里面去领一下，或者是说等我画完之后你再去截，这个不用太着急这一块的话呢，我就是用那个鎏金色去勾一勾脉络。大家调的时候可以在调的时候不用太厚，稍微细薄点。我这条压的太粗了，笔动水分太多。你看这条粗的话，这一条也稍微的给它粗一点点，写实一点。外边细里边粗，往中间去收一下。前方这一块的脉络，我们在找的时候也是从里边往外勾，就从里边往外翻的感觉，翻下来。写的时候松活点。好，你看这样的话就更亮了吗？好，再往上放一点大家可以看一下。好，我们看一下下面的下面这个也是，其实是能够看到我们刚才勾的这个页脉的。如果你感觉不清楚呀，可以呢再去复勾一下。复勾的时候，在它的旁边一侧，找下来，从里往外边展开。那从里边往外边展开，收下来。来带一下。
来往上面放一下啊。这作品好看吧，朋友们？是吧？亮亮的，比较雅的一种作品。后面的叶脉是往上方走，就尽量就是前方叶脉怎么样？刚才我给你讲到一点哈，叶脉的加的时候，它们也是有疏密关系的。哪一边的要密一些？大家还记得吗？哪一边要密，哪一边要稀疏？我看他们陪我还说，对这个群的话呢，里边没有任何的广告啊、然后呢，大家也不要轻易相信群，也不要相信群里任何的广告。然后呢，大家进群之后呢，一定要保持就是我们这个遵守我们群这个纪律哈，朋友们啊。里边的话呢，给大家去分享的全都是我们的这个日常的用到的工具材料，就是我们这个上课之前将要用的工具材料，还有课稿案例。大家如果说你没进的，你可以自己去进一下。课后的这个笔记哈，也是给大家去分享在里面，大家可以自己去领取。大家两个直播间来回的窜吗？有多少话友是去文小那串门了？我看我直播间的人是不是都去文小那串门了？今天话有没有好三心二意啊？是不是三心二意了？我看你来来回回的都窜走了哈。喜欢这一幅的话，可以画一画。其实这一幅还是比较雅的，比较雅的一个作品。这一幅作品没有回放哈，朋友们。日常公开课都没有回放。因为我们无论怎么去错的话，肯定是会有一部分重复的哈。所以大家这个可以呢先点上这个预约，然后你想听的时候你就能够收到提醒。明天我们没有直播哈，朋友们，明天没有直播。然后呢是后天的哈。后天的上午9点10分哈，我们有直播，大家这个不要错过时间。后天的上午9点10分哈，看大家问题哈，没有一心，在一心一意是吧？我是上课之前吃的啊，朋友们，可能大家都是6、7点钟的时候吃饭，或者是5、6点钟的时候吃饭。我一般都是3、4点的时候吃饭哈，和大家时间正好不大一样，错开了。美哈是吧？这部作品很好看，很美，很艳，也很丰富，这边内容很多哈。虽然说是一个小画，那画内容比较多，然后有花有草是吧？有叶子。然后呢，还有这个各种姿态的荷叶，最重要是各种姿态的荷叶都有，是吧？还有这个我们这个翠鸟，你看这个润色度好看吗，朋友们？就手工纸张，它确实就是润色很丰富，很亮堂。就你看我这里润的时候，朋友们，我是趁湿写的，你看这一笔吗？这个莲蓬，我趁湿群写的，它不会说往外跑，它不会说跑的时候找不到无形的感觉，你看。它是比较实实在在的这种形态的，所以大家记得用的时候，你一定要选正的纸哈。你像我之前上大学的时候，我也不会选纸，老是选跑偏，然后自己不会去挑，一般都是那时候我记得很清楚，就怕自己被骗，都是拉上好几个同学一起去，然后去进行买纸，然后
就是相当于来说，就是给自己壮大那个精神气儿吧，然后自己给自己壮胆子。但是你一般买回来纸哈，就是它能够去进行适应的画面哈都不一样。我记得很清楚，就是我之前有去买了好多的纸张，然后有的呢它就是比较适合画荷花，有的比较适合画梅兰竹菊，它确实在特点上特性上都不一样。然后我都是给他们去进行打个标签儿，就那个哪款纸画哪种的题材好看，就润色效果好，我就在上面哈贴一个小标签，3个小胶带，就写上荷花或者写上这个梅兰竹菊都是这样去写。大家如果说你平常再去用纸的时候，你感觉你用哪款纸哈，就说你觉得就是说画的时候就比较顺手呀，你不用说老师我来回这样控笔那控笔那么的艰难的话，你也可以呢像我这种，你试一试，是吧？先去进行给它的话，每张的这个每款纸张上标注一下适合于去画什么的这样的话呢，你再去用的时候，你拿起来就用了，然后你分开，不要都一样去统一的用，你可能用的时候会比较乱。这幅很漂亮是吧？成色很分明。大家有没有就是感觉到就是有的纸张可能更加适合画这个，有的纸张更加适合画那个？有这种感受的话，也可以打公屏打一个数字1。我记得我上学的时候特别喜欢那种晕的，就是晕墨、跑色，就晕墨晕色，晕的特别快的那种纸，就晕的越快越晕的越快的那种的哈，一般就越适合去画荷花的花头。它会跑出那种不同的小肌理，就绵绵的感觉。看到这一块是小白是吗？小白花油的话呢，我们就是一般用的时候，就是可以呢先选择一些那个竹浆纸，我也是根据大家的实际情况去这个选纸哈。就是如果说是小白的花油哈，在公屏上可以呢扣一个1。对，我给大家讲的都是干货，包括我给大家推荐工具材料也都是说，大家实用性比较强的。小白的话也可以扣一个1哈，还有多少？如果说这个多的话，我看看能不能在这个618期间给大军申请一下，就是适合小白画的纸张，能不能做个优惠？对，不同的纸张画同一幅图片技法吧，也不是说同一项技法不一样，不同的纸它画出来的时候，它的效果不一样，画没？它效果不一样。你比如说那个手工纸的话呢，就它是润色润墨很好看，可能小白画刚开始去画的时候控制不了。我有一说一哈，画没？虽然我用的这个纸很好，但是你可能刚开始用的时候你用不了，你感受的时候，你画的时候你感觉就是老说控不好，对吧？这个很正常，因为手工的纸张它会晕画的时候稍微快一点点，但它不会说跑得无影无踪，它有那么一个特点。然后你像机色的纸张呢，生宣的话，它会这个晕画的比较快，但它跑的时候哈，会跑得无影无踪就是说实话哈，它就是这样子的，然后呢，你像如果说是小白画的话呢，还是比较推荐大家去用的那种，比如说那个竹浆纸，还有那个弹皮纸，不弹皮纸竹浆纸和那个竹浆和楚皮这2种是比较适合大家的。它价格也便宜，然后呢，就是你刚开始去画的时候，你控水控墨你都能够控制得了。合页上我这个就看一下吧。我先画的这一部分，咱们再看一下看看就是适不适合加上之后会不会好看。
总览全局哈。上面的话没看到，日常公开课没有回放哈，所以大家一定要就是早点来，然后呢也不要错过直播间。我们先看一下下面这个部分，看大家的是莲蓬须不用画吗？这个的话呢，可以勾一点，但是它这个不明显哈，画面它是被在后面的。你即便是勾的话，你看就是在这里，它这个地方有个盒杆儿是被挡住的，你看这会儿看不到，然后从这个地方你看就找上2笔就行了，是吧？就在这个地方来上2笔，带点紫色就可以了，不用太多，点上一小点。那个莲蓬不就鼓鼓的吗？是吧？好，我们看一下下面的浮萍。大家不用着急截图，还没画完呢啊！画完之后我会给大家留截图的时间，给大家这个拍高清的课稿，然后分享到我们学习圈里面。如果大家还有什么疑问的话，也可以公屏给我讲，好不好？有哈，左上方点击头像画有，左上方点击头像，进到主页里边，然后呢，你在这个主页里边哈，点击一下那个小红花的下面的蓝色的小字，小红花下边蓝色的小字，点进去之后，然后呢，给易老师发个消息就可以。大家在听课的时候可以能跟着长舌节奏来啊，我肯定是会给大家去进行放远来看的。然后呢，我也得把我下面这个部分该画的地方都得画完哈。其实那个，你像学习的时间来讲的话，画面。我有好多就是正式课的话友们，好多正式课的话友们，基本上学个1、2个，我看一下啊，半年左右就能画的不错。然后你像我的话呢，就是我画的时间比较久一些，当然也要看每个人的悟性，它不一样啊。你比如有的话呢，可能有一定的基础，他画的时候呢，就容易很容易出效果，很快。然后有的呢，就是说，没有基础，出效果可能稍微慢一点。然后我直播间有好多这个零基础的话友们，就是完全零基础的，有跟着我那个炫彩华章学习的话友，大概也就是学完1个正式课之后，就是提升就非常好啊，就能勾画的和我差不多。看实际的情况。你如果说老师，我想和你画差不多，对吧？像我现在这种状态，1年左右吧。如果说你不是3天打鱼2天晒网，是吧？我军讲的时候你都来，我军讲到的笔记，在公屏上问大家的问题，你也均回答的话，是没问题的。好，大家还有没有什么其他的问题啊？都可以在公屏上聊一聊。这个漂亮是吧？这个就是很打眼哈，这个颜色。大家有同款卷轴的课下一定要去画画这一幅作品哈。这样子吧，就是有同款卷轴的去画这幅作品的话友，我就给大家免费群点评一下作业。无论大家是正式课的话友们，还是我们这个日常公开的话友们，好不好？然后建议大家用的时候用仿古色这个纸哈，不要用白的，用白的它好像是显色不大好，显不出来这种润润的，就是这个花头就粉嘟嘟的感觉，没有这么这个稳。这个就是自带古香古色，画完之后就有这种
偏这个古的味道，就感觉就是我们画了好久之后的那种作品啊，层次感比较丰富。好，我们再从这里上来一看，看浮萍。这个浮萍的话呢，就给它尖儿上哈蘸点3绿，往边上，往边上哈前方均点上一点点3绿就行，一层层的均找一下，是吧？这卷轴真的是大家太有眼光了，我这样只能说大家你太有眼光了。相中这款卷轴的画面就是很有眼光啊。这款是我们家定制款哈，伙伴们，这是我们家一个定制款。如果大家喜欢的话，可以趁着今天的福利活动哈去拍哈。一会儿给大家去拉开来看一看哈，不着急哈，等我把这点画完哈。喜欢这一款的赶紧扣看一看。花期是22乘以这个77，外径的话呢是这个28乘以1.25米哈，28乘以125。这个是今天哈第一天新品上架，有的可能我们直播间老话友们哈都比较了解，第一天新品上架的话呢，给到大家的福利活动是最大的。然后这个的话呢，原价是118块钱4个装的，然后这个的话呢，今天是给到大家有这个10块钱优惠券，然后呢再叠加上我们618的活动，所以呢是再给大家进行额外赠送一个，一共到手的话呢是5个装，一个也就合到21块多钱，21块钱左右。就当然你像我们就是你别说单独的去裱这么大的一个卷轴了，你就裱一个就是素色的哈白色的领布，然后就是22乘68的一个也得40-50块钱。你像这个这么大的，然后呢它又是属于就是全领布的，全领布包边的这样的一个卷轴的话呢，给大家一个才合到21块钱多21块钱左右，所以性价比绝对是超高的。这个也是仅限我们今天的一天的活动应该后面就不会再有了。然后所以大家如果说喜欢的话呢，可以呢就下方的这个1号链接你前去拍。然后这个有没看全的，我呢再给大家拉开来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给大家往下边放一放哈。来给大家稍微放远一点。可能我今天确实也因为咳嗽哈，没有给大家去介绍太清楚，然后呢我就赶紧放远一点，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颜色。其实大家看的时候是什么颜色？是不是黄绿的颜色？它整体很长哈，伙伴们，整体很长，就它的垂感也很好。就大家你在挂的过程中哈，我就比较推荐大家，就是你可以单屏挂门上，或者是说呢你双屏哈，你在这个我们的卧室呀，包括说我们电视墙上去挂都可以。也可以呢4条屏一起去挂，可以4条屏一起去挂。你可以画一个系列的，比如说我画一组彩盒4条屏的，或我画一组彩盒，我画一组这个墨盒的，或我画一组呢春夏秋冬4条屏都可以。这个领布的话呢，我们做的不是白色领布哈，这个是一个蓝色这个纹理的。大家可能看的时候有点偏黄绿色，是不是，伙伴们感觉像黄绿色的哈，这种颜色的话也可以在公屏上打一个1哈。然后这个的话呢，它是在不同的光影下边的颜色也不一样。我看的时候哈，就是我这样从我这个横向角度来看的时候，这个颜色是偏蓝蓝的然后你像它是背光的时候哈，偏蓝。大家能看到这样的这个地方吗？能看到吗？偏背光一点的时候，从侧面看它是偏蓝的，它是一个就是那种藏蓝色藏蓝的颜色，很雅。然后从这个正面打光的时候哈，它颜色偏于黄绿的颜色。就是亮亮的，然后如果说你看在灯光下，包括说阳光下的时候，它是偏黄色、金黄的感觉的，它是一个双色能卷轴。你看，包括你看，是吧？它不同的角度颜色是不一样的，所以这一是吧？有看到偏蓝了哈，就你拿到手里边看的时候才更好看，伙伴们，因为
镜头哈，我说实话确实没办法去体现出来它这个那么漂亮的感觉。说实话，我也比较着急，我真的是比较着急，因为怕大家错过就是今天这么大的优惠福利。所以呢，大家如果说这个喜欢的话呢，给大家先看一下，就是它的一个，我只能先给大家先从这个纸张上，包括说父辈纸张上，然后呢，还有它这个效果上，给大家先介绍一下。这个纸张的话呢，给大家做的时候画芯哈是纯手工的画芯儿，纯手工纸张啊，仿古色的，不是白色的哈，外面仿古色的画芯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它不会说煞白。然后颜色比较雅，画上去的这个叶子呀，等等荷花呀，它会属于那比较亮的，那种很温润，就自带那种，哎，我们这种宋元的那种画的感觉，有没有像宋画、宋元小品的感觉，对不对？很雅致。然后呢，还有一点就是这个哈纸张哈，我们其实说实话给到大家的话呢，一刀的价格怎么也得在400块钱左右，400以上。市面上如果说大家你在实体店里边，你要是买这种同款的手工的仿古色纸张的话，你要是500块钱能够拿下，或500块钱左右，550以下吧，你能拿下的话，真的是赚到了啊！所以呢，这款纸张哈，感觉做这个料子哈也非常好，然后呢都是给大家经过这3年以上晾晒的那种弹皮，轻弹皮哈。然后呢，这个轴哈，给大家做的时候是实木杆的。这次感情做这个的话呢，它是实木杆，不是塑料杆的，所以大家你不用担心说它这么长的这个卷轴，我放下来过程中垂感不好，或者是轻飘。你像现在天气不是暖和了嘛，是吧？然后大家都需要开窗户，然后你像济南的话，今天又是刮风又是下雨的，对吧？开窗的时候你不用担心说它这个被风吹的来回的就荡啊荡啊荡，你不用担心这个。这个杆的话呢是全实木。口径的话呢，大概是在2.5厘米左右，然后呢也是属于比较粗的。然后这个的话呢，下方改圈包的过程中哈，是零部和我们的这个轴杆是一体去进行哈粘合的。然后父辈纸这一块呢也是一体去粘合的，所以呢大家你不用担心说它会这个哈开胶会断裂，因为我们之前去进行给大家去装裱的时候，包括装裱了，我们自己去装裱的时候，那时候是拓了一下那个若冲老师的作品，它是为了省事儿。杆儿的话呢，和纸哈和零部是分开的。就这个杆儿的话，它属于怎么样呢？就是说包了一层零部，然后呢又从这个杆儿和这个和我们这个画芯儿中间打了一层胶，然后去包上去的。所以呢挂的时候刚开始是没啥问题，一般挂过3个月之后，它就会开胶，就会掉杆儿或一头掉杆儿。那这种的话呢，就是我们使用起来的话，说实话不是很好。然后为了给大家去就是我们想到这个长远的一个能悬挂，包括收藏，包括说送朋友说我们拿出手能有面子的话呢，所以赶紧做的是呢一体的杆，我们家独有的一个工艺。所以大家你这个喜欢的话，有可能就直接去入手。然后再一个的话呢，我们这个给大家去做的过程中哈，这个压边橘边哈，全都是手工去橘边的。所以说大家你能够看到这个边儿的话呢，橘的时候还是非常精细的，而且没有沾什么化学胶大家你也不用担心开胶跑胶，也不用担心它这个干了断裂啊。然后领部的话呢，大家刚才有看到蓝色的话，你看这样的话是偏蓝，对不对？其实你肉眼拿到手看的时候更好看的蓝色，因为它是雾蒙蒙的蓝色的光，能看到吗？就颜色很亮。然后上方的这个轴杆的话呢，也是给到大家是一体的那个杆，你看也是呢去一起包下来的。然后这个的话呢，大家卷上之后哈，我看它的绳子能够绕个3层左右。它无论是说从我们打开也好，包括说我们整体卷上也好，它其实在这个部分大家能看到吗？都是比较雅致的，就说你拿出去手哈，去送朋友送人的话呢，都是没问题的。然后如果说喜欢的哈，还没有拍到的话有哈，下方的1号链接里边的话呢，还有这个最后的2单还有最后2单，然后可以呢在1号链接里面去进行拍就行。这个是和我今天的同款的一个卷轴，然后这个大家就是你想去画荷花也好，牡丹也好都是不受影响的，都可以只要是花鸟是吧，小写意都行。然后包括主要是我们后面的话呢，将会用这种的会比较多一些，因为大家不是一直呼吁我赶紧出一个就是关于荷花一个提升课嘛，然后后面将会给大家去讲一些并蒂莲，然后包括说这复瓣的荷花、重瓣的荷花、双色的荷花等等就是会把这个荷花类型讲的会比较多。然后呢，我们尺幅上肯定也是会变换的更加多一些，不可能仅限于一些这个4次4开包括说4次3开这种尺幅的，所以大的小的都会有。你像这幅作品的